着用心来听。天父一声一声咧叫咱的名，叫咱倒转伫伊疼的厝，着用心来听。耶稣咧叫，咱是伊草场的羊，咱认白服务者的声音，着用心来听。圣神迄个轻轻的声咧提醒咱，摒空咱每一个人的心，伊要入去，甲咱伫地。主啊，请讲，阮点点安静来听。